Why not teach me Chinese? Why not? Just type, we'll teach you Chinese. 你好。Repeat after me. 十。生命中充满了无奈，需沉着忍耐，我妹妹她也需要你用心去灌溉，人生的舞台哦不轻易言败，就算荆棘满地也要向前迈，我时常年迷茫徘徊，感受那悲哀，跌倒受伤痛我依旧勇敢站起来，人生大舞台哦靠自己主宰，挥洒汗水总会演得白，太多优待抚慰坚强心态，让我轻轻迷上不表白，我黑枪把队伍起来，路牙齿洁白，自信女孩才最可爱，天生我就是优秀人才，勤奋执着慷慨，风雨情急从来不躲开。秋勇老师的去季考研英语词汇就描写了明星出书秀，明星出书秀，把自己 face 贴近书 surface， 在书的 preface 讲热爱 peace。 明星出书秀，把自己 face 贴近书 surface， 在书的 preface 讲热爱 peace。 科学出版社，龙门音像出版社，词汇哈哈镜系列，去季考研英语词汇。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 This is its syllable 十. Repeat after me 十. 十.